就这个酸菜滑肉，每周我家孩子都会点上几次。肉片滑嫩，酸菜呢酸爽开胃，关键做法还非常简单，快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做这道菜咱就选这种梅花肉来做有肥有瘦有筋，而且雪花比较多。这种肉的话呢，吃在嘴里比较滑嫩好吃。今天买肉8块钱一斤，你们那边多少钱一斤咱都可以打在评论区一起来互动一下先把肉呢给它改个刀，切成大概1元硬币厚度的薄片不要给它切得太厚，切得稍微均匀一点。切好的肉咱们提前给它腌一下来上少许的盐，给它提前入个底味儿，再来点胡椒粉去腥增香，少许味精，一点点的糖。咱们先把调料呢给它抓拌均匀，在家里面呢提前给它浸泡点葱姜水葱姜水少量多次的咱们给它打到肉里面去，这样才是肉滑嫩细腻的关键。把这肉打到微微有点起胶起黏了，水全部打到肉里了这个时候呢咱们提前浸泡点红薯淀粉。红薯淀粉的话呢，咱们给它来上一点，抓在手里面呢能拿得起来的这种状态就可以了让每一块肉呢都能裹满红薯淀粉，这样呢能锁住水分，同时让这肉吃起来更加的滑嫩抓拌均之后放在旁边给它腌个10分钟时间。趁着这个时间咱们把酸菜给它处理一下。选酸菜的话呢，咱就选这种大品牌吃的安心，买的放心，而且的话袋装的能够看到生产日期，都是整颗的大芥菜做的酸菜买回来之后呢，一定要给它清洗干净，把表面的盐分给它清洗掉。好的酸菜呢是一整颗的拿起来之后没什么碎渣，这个时候咱们把水分一定要给它挤干净了。你像叶子咱们就给它切成大块就行了根部呢比较厚，咱们给它切成薄片。起锅烧油，小料下锅给它煸炒出香味儿，不能吃辣的来点辣椒，放猪油或者菜籽油更香更好吃。小料一出香，咱把酸菜下锅，先给它煸炒一下，把它的水汽炒出去，这样我们在炖酸菜的时候呢，它才能吸饱汤汁，这样做出来更加的好吃了。把酸菜给它炒到微微有点起虎皮了，这个时候咱们就直接加水了。加水的话呢，一定要一次性加足，千万不要中途补水大火烧开之后给它煮个2分钟时间。这个时候千万不要去调味煮好之后一定要尝一下它的味道再去调味调味呢非常简单，来上一点点的盐，少许的味精、胡椒粉，一点糖，中和一下酸菜的酸味再放点喜欢吃的配菜，金针菇、豆芽、娃娃菜都行如果特别喜欢吃酸的呢，咱们滴一点白醋在里面也是可以的。平时在家里面用这个方法做个酸菜滑肉、酸菜肥牛、羊肉、火锅都是可以的但是酸菜一定要选好一点的。煮个几分钟之后咱们先把这酸菜给它出锅。起锅烧水，水开之后腌好的肉呢，咱们少量多次的给它下入锅中。下锅之后不要着急动让它有个定型的过程。定型好之后咱们用勺背轻轻的给它推一推，让它受热均匀，这样它才能成熟度一致。水开之后给它煮个20秒钟时间，等这个肉全部变色了，咱们就可以给它捞出来了。再给它来点蒜、干辣椒、花椒，给它放在上面。来上一勺热油，激发出香味儿。就这个酸菜滑肉肉质非常的滑嫩连这个汤都非常好喝，酸菜更加的开胃，泡个米饭都可以。学会了点赞收藏起来。最后家里面没有这个酸菜的，趁着有活动带上一单，左下角有个链接，2包只要9块9，还给你包邮到家。